世界，老胡带你观天下。大家好，我是老胡。我们现在来到加州 Saint Louis 水库，周围都是山，在山谷里修建了个水库，有 Romero 游客中心。今天这个风很大，看中间有个小岛，因为这几天下雨下的多了，就没法过去了。这水库的一侧有一条小船，这就是那个游客心理中心里面的介绍。怪我太默默承受，我多么爱你，却伤了自己。在爱情的世界里，没有公平，有何必计较输赢。这就是水库镇的水坝。下方就是这个水力发电厂。This is nice. 圣路易斯水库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收看，再见。